2024年7月17日，经济趋势与战况，民主党内一场大风暴将要到来。美国破产数量刚好达到14年来的最高水准，截至2024年6月，已有346家公司宣布破产，这是自2010年金融危机1年后以来最多的一次。美国破产数量也录得至少4.5年来最大月增幅。2024年6月新增75起破产。即使在2020年大流行期间，单月申请数量最高也达到74份。非必需消费品公司破产数量最多，共有55家。这是消费者支出疲软的进一步证据。如何实现软着陆？许多企业都感受到了利率上升的痛苦。更具体的说，许多小型股公司都在苦苦挣扎。大企业将继续以牺牲小企业为代价来扩大规模。2024年上半年，不同商品表现如何？咖啡价格今年迄今涨幅最大，上涨21%，其次是白银价格上涨19%。表现第3和第4的是 WTI 原油和汽油，分别为13%和12%，加剧了一些额外的通膨压力。另一方面，玉米、小麦和大豆跌幅最大，分别为18%、12%和11%。总体而言，彭博商品指数在2024年上半年上涨了6%，大宗商品仍在助长通货膨胀。今年以来，商品交易的利润甚至比股票还要高。两个方向的大幅波动只会越来越大。唐纳德·川普 （Donald Trump） 在2024年总统选举中获胜的几率，在暗杀企图后飙升至创纪录的68%。我们正在及时追踪2024年大选的市场隐含赔率。到目前为止，市场认为这起事件是川普竞选的另一个支持因素。现在确实是前所未有的时代。本周主要事件：联准会主席鲍威尔讲话；周一6月零售销售数据；周二6月建筑许可资料；周三费城联邦储备银行制造业数据；周四本周联准会发言人活动共11场，大型银行公布2024年第二季收益。所有的目光都集中在联准会和财报季的开始。财报季节即将到来，我们将迎来7月的联准会会议，波动性又回来了。我们刚刚发布了高级会员的交易。2020至2023年，我们的通话次数超过了340%。美国临时帮助服务职位连续20个月出现负成长，这是自2008年金融危机以来最长的连续负成长。临时帮助服务就业被认为是整个经济就业的领先指标。过去30年来，如此长时间的下滑只发生在经济深度衰退期间。自2022年3月以来，该产业的就业人数锐减51.5万个至目前的267万个。仅在6月份，临时帮助服务职位就减少了8%，为2020年大流行以来的最大跌幅。劳动市场疲软的另一个迹象。美国就业市场仅在媒体头条表现强劲。2023年第3季，美国经济损失了19万2千个就业机会。过去30年，这种下降只发生在经济衰退时期。同时，根据彭博社报道，2023年非农业就业人数可能高估了73万个。新闻：川普媒体 （Trump Media） 股票美元 DJT 飙升21%，隔夜市场自暗杀企图以来首次开盘。拜登在北约峰会上的个人新闻发布会，本来被一些民主党内人士视为他是否还能继续参选的最终考验，但发布会结束之后，各方都不太满意，把川普说成自己的副总统，在这之前又将泽连斯基介绍为普丁，怎么说都还是反映了拜登内在认知和外在处理信息上的挑战。希望拜登退选的人认为，拜登的表现不足以说服他们改变态度，但也不是太差。因为众议院下周休会，议员们会分散在全美各地。当前民主党内未安排任何领导人会议，也未安排党团会议，所以对拜登的压力还不是太大。民主党内的几位大佬以及拜登最信任的盟友，包括两院民主党领导人舒默和杰弗里斯、佩洛西，以及南卡州非裔议员詹姆斯·克莱本。最新的 ABC News Washington Post Ipsos 民调显示，虽然2/3的受访者认为拜登应该退选，但在注册选民这个群体中，拜登和川普依旧是46%打个平手。包括所有受访者的民调，拜登也仅仅是46%、47%落后1个百分点。
而哈里斯虽然以49%、46%领先川普，注册选民群体49%、47%，其结果也都在误差范围内。NPR PBS NewsHour Marist 最新民调中，拜登比上个月辩论前的民调多了1个百分点，以50%、48%领先川普。另外，也没有其他民主党潜在候选人能表现得比拜登更好，虽然结果也都在误差范围内。也就是说，拜登的团队可以解释为拜登依然能打。竞选资金方面，拜登团队不仅自身7月的募款数据会很难看，一些主要的民主党捐助者已向最大的亲拜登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表示，如果拜登总统继续做候选人，价值$9000万美元的捐款承诺将被搁置。俄罗斯国防部7月11日称，莫斯科等多地又继续开展合同兵选拔和征兵工作，日军征兵约为1000人。自2024年年初至今，约有19万俄罗斯公民签约入伍。有资料显示，俄罗斯侵乌战争爆发初期，俄军有18万人参与战斗，此后的2022年又动员超过30万人，2023年再动员超50万人，2024年开年至今已动员19万人。以上几个数据合计达到117万，这还不包括瓦格纳、其他 PMC 级雇佣兵等部队。普丁曾称，前线有67万俄军在战斗。要知道，俄军的合同兵在战争结束前是不能退伍的。同时，数据显示，俄军的减员损失与乌克兰发布的俄军损失数据差不多。乌方发布的信息表明，俄军每日损失超过1000人，也就是可以理解为俄军前线损失多少就补充多少。但是俄罗斯方现在又开始紧急征兵，足可以说明，俄军的人员优势正在迅速消失，长此下去将难以维系继续战争的需要。每一名俄军的死伤就是一个家庭的悲伤。当俄罗斯国内民怨沸腾，日积月累，一切将由量变到质变。7月11日，美国商务部宣布对进口自中国的低速载人车辆发起反倾销和反补贴调查。此次双反调查是以美国行业受到重大损害威胁为由，应美国个人交通工具制造商联盟申请作出的，涉及美国海关编码8703.10.50、8703.90.01、8706.00.15和8707.10。00名目包括观光车、高尔夫球车、3轮电动车、电动卡丁车等产品。美国国际贸易委员会预计将最晚于8月5日做出初步裁决，并在8月12日前将调查转交给美国商务部。美国商务部预计于9月13日做出反补贴出裁，11月27日做出反倾销出裁。彭博社称，总部位于佐治亚州奥古斯塔附近的克拉伯卡公司和德士隆公司要求拜登政府对中国制造的高尔夫球车和其他低速型电池驱动个人汽车征收100%的关税，使之与美国对中国普通电动汽车征收的关税相当。彭博社称，自2020年以来，美国从中国进口的高尔夫球车和其他休闲车增加了6倍，部分原因是它们被归类为一种特定产品，导致其关税低于被归类为常规尺寸电动汽车的产品。同时，高尔夫球车和类似车辆能够绕过拜登政府5月宣布的增加电动汽车关税的提议。蒙古国铁路与发展部宣布，16台美国火车头已经成功抵达扎门乌德口岸。这些火车头从美国印第安纳州曼西市启程，长途跋涉14220公里，耗时83天，终于到达目的地。蒙古这次购买的美国 EMD 制 SD70S 型内燃机车头是非常著名且广泛应用于铁路运输中的2冲程柴油发动机。美国火车头以高效可靠和维护成本相对低廉的特点，获得多国的质量保证，就连中国青藏铁路使用的也是美国火车头。蒙古国之所以选择美国火车头，就是因为他们的需求是只运货不运人，而中国货运火车头技术极其落后，并不符合蒙古国的需求。蒙古国铁路运输以重型货物为主导，该国储存着全球20%的稀土资源总量，约3100万吨，对火车货运需求极为严格。其严酷的气候条件下，蒙古国冬季最低温度可达-40°C，常遭遇寒潮及暴风雪袭击，中国偏远地区的高速列车经常被迫停运。
而美国 SD70S 型内燃机车头在设计初期就考虑了冰雪等恶劣环境，技术非常成熟。这些内燃机车的单车头功率可达4000马力，且在零下40°C依旧能够正常工作，性能远超中国火车头。因此，蒙古国选择购买美国产品也就不足为奇了。乌克兰国防部高级情报部门 GOR 透露，一名隶属于俄罗斯第22重型轰炸机航空师恩格斯机场06987军事单位飞行员通过 GOR 官方渠道主动提供了与针对乌克兰基辅 Okhmatdit 儿童医院严重袭击的相关的关键证据及该部队指挥官的私人信息。这位勇敢的俄罗斯飞行员在7月8日袭击事件后不久，通过 GOR 加密聊天系统联系了乌克兰方面，表达了他对攻击无辜儿童医院的强烈谴责和深深的不解。他声称自己及多名同事都对参与此类针对民用设施的打击行动感到震惊和困惑，不明白为何会被命令执行这样的任务。作为对这一道德困境的回应，该飞行员采取行动，将手中掌握的多份与第22重型轰炸机航空师活动紧密相关的官方文件以及部分指挥官的私人照片，匿名提交给了乌克兰国防部。这些资料预计将对乌克兰方面调查此次袭击背后的指挥链及责任归属提供重要线索。乌克兰国防部对此表示高度赞赏，这些信息是对袭击单位和指挥官进行刑事审判的宝贵数据。德国商业新闻网站 Bin Intellinews 称，7月11日，伊拉克议会财政委员会成员穆恩·卡迪米由于受到美联储的指示，伊拉克决定暂时停止使用人民币进行直接贸易结算。美联储以交易中存在违规行为和某些问题为由，已要求伊拉克停止使用人民币交易。卡迪米，伊拉克中央银行的许多决定都是由美联储施加的。伊拉克每天石油出口量大约为350万桶，这些石油的收入都存储在美联储银行。不过，这些资金不会以现金形式转入伊拉克，而是通过伊拉克央行发起的转账。同时，美联储必须批准这些转账和相关商业结算，资金款项才会发向指定的伊拉克实体。伊拉克央行的业务在很大程度上受到美国指令的影响，而美国指令又往往会以行政、金融和反恐等方面作为理由。2023年2月22日，伊拉克中央银行声明宣布，将允许与中国的贸易直接以人民币结算，以改善对外贸易融资，稳定汇率。对华贸易用人民币结算有2种途径，一是增加在中资银行开设人民币账户的伊拉克银行的人民币储备；二是通过伊拉克央行在摩根大通和新加坡星展银行的账户增加该国银行美元储备，用于兑换人民币。伊拉克一直在通过新加坡银行增加以人民币计价的资产，为与中国的贸易和进口提供资金，每年总额约为120亿美元。7月13日下午，川普在宾夕法尼亚，也是拜登出生州，举行了一场竞选集会。期间突然传出业余狙击步枪声，导致川普右耳朵受伤。枪响瞬间，几名特勤局特工冲上台去，用身体围住川普，并将他护送上特勤局车辆驶离现场。根据2012年总统保护法，现任总统将接受特勤局的终身保护。开枪的嫌疑人与特勤局发生交火，已被击毙。现场至少还有1名集会参与者死亡。烟酒枪械及爆炸物管理局 ATF 的特工已赶到宾夕法尼亚。我判断这不是拜登授意发起的一次政治暗杀，即使大法官们做出过因公豁免，也不会是川普的一次自导自演，因为整个行动极其粗糙，而川普绝不会以身犯险。无论如何，在美国民主政治中，绝对不应该有这种懦弱且卑劣的行为。特勤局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我谴责任何政治暴力行为。7月13日，美国特勤局发言人安东尼·古列尔米，美国前总统川普在宾夕法尼亚州巴特勒县举行的竞选集会活动发生枪击事件，造成1名集会观众死亡，2人重伤，枪手已被击毙。FBI 已确认枪手身份为1名注册共和党人，20多岁白人男子托马斯·马修·克鲁克斯 （Thomas Matthew Crooks） 为宾夕法尼亚本地人。枪手在距离集会场地200至300码（约180至275米）屋顶上用 AR 式步枪发射了多达8发子弹。
目前似乎没有证据表明这起枪击事件与外国势力有任何联系，包括中国潜入美国的所谓12万上访解放军。川普的右耳受伤，已于当天晚些时候出院。宾州警方此前表示，川普不是被子弹击中，而是被玻璃碎片击中。据称，这些碎片来自被子弹击中的提词器。川普于美国东部时间晚上8点42分在真相社交帖子中感谢了在场的特勤局和执法官员。他向集会上遇难者的家人以及另一名重伤者的家人表示哀悼。该年轻业余枪手距离川普仅130米，连开8枪将川普击伤。此次事故，特勤局应负全部责任，因为实在无法理解如何让业余枪手轻而易举绕过安检，携带 AR 枪支登上制高点，并从容卧倒及瞄准射击。要知道，入场参加集会的川普粉丝都经过安检，包括做川普舞台背景板的粉丝群。右耳受伤后的川普没有惊慌，视频捕捉到子弹从其耳朵旁边擦过，从轨迹上看，距离颈部大动脉近在咫尺。如果川普没有刚好习惯性的侧着头，他很可能已经头部中枪。天生戏精上身的川普在肾上腺素狂飙的时候大喊战斗，符合川普的个性。枪手死无对证，拜登在气势上输了这一场，见好就收吧。FBI 称20岁的托马斯·马修·克鲁克斯是川普在宾夕法尼亚州巴特勒竞选集会上遭暗杀的枪手。目前，美国特勤局局长金伯利·齐特尔是第27任局长，他于2022年9月17日宣誓就职。他负责领导一支由7800多名特工和制服部门官员、技术执法人员以及行政、专业和技术人员组成的多元化员工队伍。但是在被任命之前，齐特尔曾担任百事可乐全球安全高级总监，负责指导和实施百事可乐在北美设施的安全协议，职责包括制定风险管理评估和风险缓解措施。他被马斯克揭发说，他在负责保护总统之前，主要是负责守护一袋袋奇多薯片。他似乎被质疑缺乏专业知识，大众对他是否胜任该职位抱有疑问。他欠所有人一个解释：一个枪手是如何埋伏到离川普如此近的距离？更重要的是，一个百事的薯片安全主管如何登上特勤局局长的宝座？斯克所在建筑是周围唯一一栋可以实施狙杀的建筑，当地警察本应该部署到位。此外，无人机也应该进行实时监控。但是，竟然是一名野餐者首先发现了狙击手，而不是警察。特勤局特工确实有一个狙击小组在屋顶上搜寻威胁，但是该小组只有狙击枪而没有突击步枪。通常狙击小组需要一名配备突击步枪成员，因为突击步枪攻击速度更快，尤其是在300米以内。而特勤局的狙击警戒小组在枪响之后，由于没有携带突击步枪，只有狙击枪，导致攻击速度不够快，才让枪手有机会连开8枪。虽然狙击小组消灭了目标，但在此之前，枪手打伤了川普，还杀死了一名无辜平民，并重伤了2人。特勤局狙击手的射击水平确实不错，但计划有严重缺陷，导致他们发现威胁的速度太慢。这不仅仅是一次安全意外，也是一次责任事故。现在，拜登已取消所有对外活动，同时暂时删除了抨击川普的宣传广告，这已经相当于自动退出竞选。民主党内一场大风暴将要到来。川普当前仍旧准备前往7月15日即将开幕的共和党全国代表大会。随着大会的开幕，共和党宣传机器越来越开始瞄准副总统哈里斯。虽然这样的操作比较罕见，也许与川普团队认为哈里斯存在接班的可能性有关，一切需要早做准备。川普今天遭枪击前，也正在抨击拜登哈里斯的移民政策。川普团队原定在美国7月15日周一晚以真人秀节目的方式来公布副总统搭档。当前排名前4的是 J.D. Vance、Marco Rubio 和 Doug Burgum。这几天，默多克每天都要给川普打好几个电话，希望他选择 Burgum。不过，因为默多克在初选时把赌注压在了德桑蒂斯身上，所以他这次对川普能有多大的影响力很难说。原来川普到今天连副总统搭档还没有。对于川普的妻子梅拉尼亚来说，她险些失去了丈夫，她的生活险些遭到毁灭。周日上午，梅拉尼亚发表一份声明，表达了对这一事件的震惊和
和对家人安全的担忧，同时呼吁美国民众超越政治分歧，重视爱与同情。他强调了尊重和家庭价值观的重要性，希望社会能够团结一致，克服党派分歧，共同追求更美好的生活。我现在想到的是你们，我的美国同胞们。我们一直是一个独特的联邦。美国，我们这个温柔国家的结构已经支离破碎，但我们必须提升勇气和常识，让我们重新团结起来。当我看到那颗凶猛的子弹击中我的丈夫唐纳德时，我意识到我和巴伦的生活正处于毁灭性变化的边缘。我感谢勇敢的特工和执法人员，他们冒着生命危险保护了我的丈夫。对于现在正遭受这一令人发指的行为之苦的无辜受害者的家属，我仅向他们表示最诚挚的慰问。你们因为这样一个可怕的缘故而需要唤起内心的力量，这让我感到难过。一个将我丈夫视为非人的政治机器的怪物，企图扼杀唐纳德的激情、欢笑、智慧、对音乐的热爱和灵感。我丈夫生活的核心内容，他人性的一面被埋葬在政治机器之下。唐纳德这个慷慨体贴的男人，我与他一起度过了最好的时光和最坏的时光。让我们不要忘记，不同的意见、政策和政治游戏都不如爱。我们的个人结构和生命承诺至死不渝，面临着严重的风险。与我们人类相比，政治概念是简单的。我们都是人，从根本上讲，我们本能的希望互相帮助。美国政治只是提升我们社区的一种手段工具，爱、同情、善良和同理心是必需品。让我们记住，当我们超越左民主党与右共和党，超越红色共和党和蓝色民主党的时候，我们都来自充满激情的家庭，一起为更美好的生活而奋斗。当我们在这里的时候，在这个城市中，黎明又来了。让我们重聚。现在，今晨，请超越仇恨、谩骂和那些点燃暴力的简单想法。我们都想要一个尊重至上、家庭第一、爱超越一切的世界。我们可以重新认识这个世界。我们每个人都必须要求重新找回它。我们必须坚持让尊重再次成为我们人际关系的基石。我想念你们，我的美国同胞们。变革之风已经来临。对于那些呐喊助威支持我们的人们，我向你们表示感谢。我赞扬那些超越政治分歧、伸出援手的人们，感谢你们的铭记。每一位政治家都是拥有一个温馨家庭的男人或女人。7月14日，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证实，乌克兰基辅当局也曾试图刺杀俄罗斯总统普丁，而且刺杀行动花的是美国提供的经费。昨天，基辅当局的一个头目公开承认，乌克兰情报部门曾策划过针对普丁总统的暗杀行动。看样子花的又是美国的钱，没有美国人的资助，乌克兰情报局、安全局，甚至泽连斯基当局都干不了任何坏事。扎哈罗娃说，美国一手扶植起一个名叫基辅当局的恐怖组织，专门从事爆炸、毁灭和恐怖活动。针对小罗伯特·肯尼迪关于美国执法部门没有能力保护总统候选人的批评，扎哈罗娃给美国当局提出忠告，还是把钱花在自家的警察和其他维持治安部门身上吧。在川普遇刺的前一天，乌军情报总局局长布达诺夫在接受媒体采访时坦言，他领导下的乌军情报局一直想刺杀普丁，曾经尝试过多次，但无一例外都没有成功。布达诺夫称，俄罗斯人害怕失去普丁，因为后者掌舵俄罗斯已超过20年，对很多俄罗斯民众而言，没有普丁不知道怎么生活下去。俄罗斯国家杜马国防委员会第一副主席阿列克谢·茹拉夫廖夫自信满满地说，普丁的安保系统无懈可击，没有任何危险分子能够靠近普丁。川普是现任美国总统拜登的直接挑战者。在当天于宾州举行的竞选集会上，他正在肆意攻击现任总统拜登时，来自暗杀者的子弹射向了他。请注意，在美国，持不同政见就是爱国。早在18世纪，美国就建立起尊重反对派的政治伦理制度。这个制度从根本上避免了不少国家权力转移中常常发生的暴力和动荡。美国法学家约翰·加纳德，我们设计了许多不同的方法来保护持不同意见的人。我们普遍认为应该倾听正反两方的意见。总之，我们的传统、固有的态度和特定的社会安排会确保那些与主流思想格格不入的观点不被摒弃。在《自由的阶梯》一书中，
中国社会科学院外文所研究员钱满素在美国人的思维中，政治是一种利益的对弈，这其中不需要流血牺牲，不需要英雄烈士，需要的是竞争、协商、妥协、磨合，是一系列的合法程序。反对派的存在为现代政治提供了安全，提供了活力，提供了创新的空间。美国对持不同政见者的保护是基于这样一种信念。在这个世界上，人人都有罪，国家领导人也是如此，没有一个人是永远正确的。所以，在美国，除了议会、媒体、民众等对国家领导人的监督以外，还有民主选举制度，由反对派对国家领导人直接提出的挑战。正是在反对派生生不息的挑战中，才会给美国社会带来源源不断的生机和活力。路透社7月14日报道，克里姆林宫不认为是美国政府制造了7月13日针对川普的暗杀事件，但他认为是美国政府制造了导致此次袭击事件的气氛。佩斯科夫，我们认为消灭和暗杀川普的企图不是美国现当局策划的，但川普周围的气氛引起了美国如今面临的局面。佩斯科夫说，俄罗斯谴责政治斗争过程中的任何暴力活动，在多次试图把总统候选人川普赶下政治舞台，使用法律工具、法院和检察官，试图在政治上诋毁和损害川普后，对所有外界观察人士都显而易见的是，他的生命处于危险之中。他说，普丁没有因此是给川普打电话的计划。俄罗斯外交部利用此次枪击事件，敦促华盛顿停止资助乌军，转而集中精力改善国内执法状况。就在7月13日发生的川普遇刺事件后，就有国会议员表示，民主党针对共和党的敌对宣传，定义为民主与威权主义的对抗，导致了这次枪击事件。更令人可怕的是，这名20岁的枪手托马斯·马修·克鲁克斯暗杀未遂后，自由主义者们对枪手险些击中川普而高呼遗憾。国会中有一名民主党议员的工作人员，因在枪手向川普开枪时发表恶意帖子嘲笑枪手的目标而被解雇，随后面临最终惩罚。密西西比州民主党众议员本尼 ·G· 汤普森的前现场主管61岁的杰奎琳·马索在 Facebook 上分享了他的想法：我不宽恕暴力，但请去学习射击，这样下次你就不会错过。美国众议院前议长纽特·金里奇对马索的言论感到震惊。枪手托马斯今年才20岁，他曾在高中时期申请参加学校里的步枪队，但被拒绝了，并被认为是危险人物。要知道，拒绝原因是射击技术不佳。所有人都发现他戴着眼镜的近视，甚至有散光。如何成为神枪手的？乔纳森·迈尔斯曾在托马斯申请加入校步枪队时给予面试。他说，当时托马斯身上就透出一种不祥的预感，他不仅没有入选步枪队，还被要求不要再申请，因为他的射击水平很差，被认为很危险。他的同学詹姆森·墨菲告诉《纽约邮报》，托马斯在接受面试时曾开过一枪，但偏离目标近20英尺。托马斯生前是伯特利公园专业护理康复中心的一名饮食助理，他为出院后的老年人和病人提供食物和护理。